一，这世界有几个人能活成歌里唱的那样，穿越世俗的偏见，与爱的人相拥。二人总是会被眼前的假象所迷惑，就像身体的欲望束缚着高尚的灵魂。三，不断的突破，勇敢的去触碰未知的世界，你的人生才会更加完整。四，你笑起来的样子好美，就像天边的夕阳，安详而温暖。五，熟悉的旋律还是最初的梦想，你的身影还在我的脑海中回荡，而我却已不是曾经的我。其实忘记是一种蜕变，不如说接受是一种新生。六，当一个人走过了所有的黑暗，也就不需要谁的安慰，就能满血复活，这就是成长的意义。七，渐渐的没有了眼泪，不会再被谁轻易感动，自己的心酸只有自己知道。八，狼凭借自己的勇气与实力生存，而狗却只会用谎言与欲望获取利益。九，大千世界，我应该以怎样的姿态站立才算不负韶华，芸芸众生，我应该做出怎样的成就才算是光芒万丈。神，如果有一天我也变得和你一样冷漠，那是因为曾经也没有人把我放在眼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